年初一，屏东玉皇宫的工作人员们好忙碌，高丽菜等食材一箩筐一箩筐的准备，热乎乎的本汤一端出来，相当受欢迎。冷冷的气温，本汤温暖，走村的民众捧着喝光光。3000份的饭汤啊，初一到初三啊，每天都有，那也欢迎信众每天啊，在10:30过后就可以啊入宫。来让我们请客。屏东的玉皇宫初一到初三准备了3000份的本汤发送，而在高雄五庙前搭起了帐篷，民众等着要吃平安面。现在比较快，以前都要排很久，今天排差不多15分而已啊，15-20分吧，一个小时。因为每年都有来吗？我高雄人，但是都会从台北回来，就一定会来，从小吃到大。我每年都来排这个平安面，消灾解厄嘛，然后是来这边。就是一定要吃平安面。已经过了中午用餐时间，周村民众络绎不绝，拜拜祈福之后，一碗平安面象征着讨吉利。但是对更多的在地人来说，平安面就是记忆中过年的味道。从初一到十五绝对会是破10万，到今年是第40年了。有业者自愿过年期间要提供免费的平安面发送，只要周村的民众来索取，初一到元宵早上10点到晚上7点无限制供应，而且这一发就是40年，没有配料的拌面变成了高雄五庙过年传统。无论是本汤还是平安面，排队领取的画面成了走村的另类风景。三立新闻朱俊杰。